Hello，大家好，我是 First Class 的英国求职顾问，我叫 Prada。今天主要是想跟大家讲一下华润的这个 online test。然后在正式开讲之前呢，先澄清两个事儿。第一个来说，最近很多小伙伴会私信我说，我们公司不是做英国求职吗？为什么会有一些中国的网申题，或者是说中国的这个面试啥的？就是我们公司是一直连英国求职带海归求职都一起做的，因为每年都有不少学生，这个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他可能每年4、5月份 lecture 结束之后都会申请国内的。那这个是我们也有国内相匹配的导师进行辅导。然后第二个来说呢，我昨天采访了一下我们做腾讯招聘的导师，就是国内的这个网测虽然不像英国那么有决定性，你的分数到了他就直接发给你 online 那个 video interview， 但是在国内来说，像这个招聘官他看到的界面，他也是按照大家的这个网申成绩排序的。比如说这个学生他的网申打败了90%的人，那么这个管招聘的人呢，他还是一定会点去看一下的。当然，如果看了以后发现他的简历这个非常的不优秀，那可能就会 pass 掉，不会给面试。但是无论如何，网测还是比较重要的一部分。然后，之所以今天单独录这个华润的 online test 呢，是因为华润的 OT 目前为止是我见到过所有公司 OT， 包括英国里面最难的，它甚至比摩根斯坦利那个 online test 那个逻辑里面那个东西还要难，然后它甚至比什么门萨考试啊都要难，所以我觉得我所有是华人的学生都会来找我问一遍这个题的，于是我就一劳永逸的录一个 video 来跟大家介绍，跟大家这个讲一下每一道题具体怎么做吧。我就顺着从上往下一道一道题来讲吧。就首先华润来说呢，它是进去后会有2个模块，第一个模块就是各种各样的测试，比如说有数学题、有逻辑题，然后有这个 verbal 就是阅读理解。在小编坚持不懈读各种疑难杂症的书的情况下，阅读理解我觉得我做的还可以。然后第2个模块的话会有一个性格测试，那个性格测试是不记录时间的。我们就先从它前面那个 online test 开始，它的每一个模块都是20分钟，20道题它的每一个模块都是20分钟，然后 logic 是20道题，数学题是18道。这个第一道题就是找规律的题，非常的简单。它第一列是 ABC， 第2列是 CEG， 就是中间都隔了一个字母，第3列是 EH 什么，然后中间每个都隔了2个字母，所以就A B C E F G H I J， 所以就是 K 就可以了。所以第一题比较简单。然后像第2题，这个题的话呢，一样是首先先可以这个看它的图形，按对角线的图形，外面的大图形是一样的，所以这个图形应该是一个菱形。然后，所以就是从这个图形和这个图形里面选一个，然后看它里面的这个条的数量。第一行呢是都有1根，第2行是2根，第3行呢就是3根，所以应该选这个。然后第3道题，这个图形一样，这种图形类找规律的，尤其是比较复杂图形的话呢，就一样是从2块开始，一个是上块，一个是下块。就是从它底图呢，它的底图首先一定是这个波浪形的。然后，而且它的底图，我们从上往下可以发现，它的底图都是上2行底图的集合，所以它的底图一定是这个图加这个图的底图，也就是，哇，看瞎了，好瞎呀，真的。哎，我还是先看上图吧。就是那我们这个既然底图这么瞎呢，我们就先看上图。上图就是前2列的图形加起来，那它里面就是一个方形，所以就是从这4个图形里面选。然后这是波浪形的，所以就肯定选它。然后像是第4题的这个图，首先来说呢，这个题其实我没有那么的确定，就是首先来说它。等等，我没有那么的确定，但是我觉得它是第一行和第3行遥相呼应的，就是这个方框，然后变扁了变成它，然后这个波浪形它还是一个弯，它还是一个弧线，然后那这个十字星的话，我觉得它一定还是一个十字星，就从这里面选一个，然后从这里面选一个的话，十字星，因为它每一个都是由这个曲线组成的，所以肯定是这3个里面选一个。然后从角度来看，第一个扁了，然后这个我估计它应该也是扁了，所以我选的是这一个，但这个我没有那么的确定。
然后像这道题，它里面组成它的这个元素特别多，所以我们就按挨个的这个小元素来看。首先先看这个橘黄色的小三角形，这个橘黄色的小三角形呢，先是顺时针的旋转了45度，然后呢又逆时针的旋转了90度，然后第二行呢也一样是先是顺时针旋转了45度，所以它应该是在逆时针旋转一个90度，也就是往这儿朝这儿了。所以按照这个的话呢，我们就选出来了这个。就像刚才那种，如果是它的元素特别多的情况下呢，我们就挨个元素看就可以，不要被它的元素吓到。然后像这种一定的逻辑都是非常简单的，比如说小星星开始往这儿走了，它这是走了俩走到这儿了，然后又走了俩，哎，走到这儿了。就是我说走了俩的意思就是空了俩走到那儿了，然后下一个我估计应该在这儿，哎，果然在这儿，所以再下一个应该是在这里。然后那这个图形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到是这两个图形，就是第一个和第四个是符合这个规律的。然后再看三角形，三角形呢第一个是空一个走到这儿了，然后又空一个又走到这儿了，然后再空一个，对，空一个又走到这儿了，然后那么下面空一个应该走到这儿，所以三角形在这里，这道题选这个。然后第七题来说呢，我看一下啊，我这个是数边数，因为像这种图形找规律的，要不然数边数，要不然看元素，要不然转来转去的，反正无非是这么几种规律。然后从上往下，第一个是一条边、两条边，然后三条边，这个是两条边、两条边、四条边，所以这个是4条边、1条边、5条边，只要找一个有5条边的就行。那么只有 A 符合要求。然后在这个第八题呢，它是第一个图形到第二个图形它少了1条边，然后第二个图形到第三个图形它少了2条边，就是这小点和这小点都不见了。然后第3到第4个图形呢少了3条边，就是这一点这3条边不见了。然后所以从这个图形到下一个图形应该少4条边。那我们看到只有这个。忽略我当时的选择，因为当时实在是情况紧急，数这个眼睛比较瞎，没有数清楚。然后就是选这个，因为它少了4条边。然后第9题，第9题来说，其实如果是看不出来一个明显的逻辑的话，大家就生抠逻辑就可以。就是首先看组成的元素，第一幅图呢，它是由圆形和方形这2个元素组成的，然后圆形有2，方形有1个。第二个图呢是由圆形和三角形组成的，三角形有2，圆形有1个。然后第3个图呢就只有方形和三角形组成了，也就是重复了3次的圆形不见了，然后原来出现了2次的三角形变成了1个，然后原来出现了1次的正方形变成了2个。所以我们姑且假设它这个数量的这个逻辑是正确的。当然，如果大家有其他更好的逻辑，欢迎在留言里面这个驳斥我。我们一起也不要驳斥我们就互相学习，互相补充。然后按照这个逻辑来说呢，前面的这个又出现了3个圆形，所以这个图形应该是没有圆形的。然后三角形出现了1次，所以在这里三角形应该有2个。然后方形出现了2次，在这里方形应该只有1个，所以我们就找1个方形2个三角的，哎，正好有第4个图形。然后第10题的话，其实我就用的很简单粗暴的，但是如果你细细看，也是能看出那种很详细的逻辑的。简单粗暴的呢，我们就首先看这个小球球，1个球、2个球、3个球、4个球，所以下面肯定是5个球，也就是这2个之间选一个。然后这2个的区别呢是，这个有一个单独的棍儿，然后这个呢就没有一个单独的棍儿，就是它那端没有一个空的，这个上面没有一个空的线段，而这个线段上有个球，这个有一个单独的空的线段。所以我们再看这个线段的，就是空的有球，空的有球，所以下面应该是空的，也就是最后这一个。当然，如果大家仔细想的话，也是有那种这个很详细它怎么变啊，巴拉巴拉，它那个哪一个节点有啊，它那个逻辑在的。但是这些逻辑肯定是相重合的。然后这个是说，分成2类，我要思考一下这个。我当时是怎么分的来着？我好像是数的边。2、4、6、8、10，这个是10条边，然后这个是4加6，哎，这个也10条边。就是看这种比较复杂图形的话，我先把它简化，先提取它的这个关键性因素，它这是10条边，这个也10条边，哎，那我估计它俩就在一块儿，所以我看46的，这有346，有246，还有个146，所以就是
123，它们哪一个是跟4个6一样的？那我们当时认为它的逻辑是因为它们的边一样。那我看二图的话是6加4也等于10，所以246应该是一组。那135，我就是这个时候其实已经选出来了，就是246一组，135一组，因为即使135它的边数不一样，那么它就是不是10条边的这一组嘛。然后，但是为了保险起见，我们可以再算一算。然后这个第一个图的话呢，它是有12条边，第三个图呢也是3、6，这个6再加6等于12，也是12条边。第5个图也是5、6、7、8、9，然后12条边，所以就是246是10条边，153是12条边，所以它的规律就是它这个组合应该是这样，135、246这样分的。然后这道题。首先呢，它肯定是这种蝴蝶结的形状，然后呢，这肯定只能在 A 和这1、2、3这3个里面选一个了。然后它每一个元素呢，它是3个方向组成。我们从上往下看，最外层的不变，跟上面一样，那么它最外层应该也是黄色，所以光凭这一条我们就可以选出它来了。然后中间那条大家都是这个点点的、横杠的橙色的，所以点点的、横杠的橙色的应该全部都是橙色这个图形。然后第13题，这个就考空间几何了。如果大家时间多的话，大家就不妨在那个纸上画出来，然后折吧就展示出来了。所以这个题比较简单，就是大家就反正考空间想象能力，大家就是在纸上折一下就可以了。然后这个呢，就从上往下看，其实这个从上往下、从左往右都可以看的，就是从上往下，重合的点消失了，不重合的点保留了。所以这2个图前2列都满足这个要求，那么第3列来说，它就变成了一个大方框，里面有一个小圆圈。哎，我们就发现这个就符合我们的要求。然后这个呢，一样，先看外部的图形，外部的这个不的公没有，它全部没有，外部都是一半的，它都是2个外部是全的，它就全部对，排除了这个。然后看内部图形，内部图形。内部图形来说，这个圆它这是顺着逆时针旋转了90度，它也旋转了90度，那它也旋转90度，所以它应该是这个在下面这一半儿，也就是说是这个和这个，就是只有这个只有这个了，因为其他都不符合条件。因为它要把它那一半旋转进来，然后旋转进来的就是这个旋转，就反正是它原来的点点加上横杠就会变成橙色。那无论它原来它橙色加上横杠还是橙色，所以就是旋转进来的这个橙色，它肯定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嘛。那就是它又没有多的点点，然后那边也是空的，所以就是这个样子。希望大家能理解我的叙述。这个的话，我当时是觉得，因为像对角线它这样的是有一定规律的，比如它们是这个类似的或对称的，然后所以我当时是把这个选成跟它对称的，也就是选了这个，就是那上上下下左，然后那另外一个应该是在右边，右边的话就只有它和它，那这2个相对来说，我肯定跟它选一个对着的，那就是这个了。然后这个还是一个一个元素的看，就是从上往下看，1、3、2，就是横着的元素是1、3、2，横着的元素呢是3、2、1，横着的元素是1、3，所以我们估计这边是2，因为它每一列横着的元素都保证了3个都有，所以这个横着有2个元素。然后竖着的元素呢2、1、3，竖着的元素3、2、1，那竖着的元素1、3，所以2，所以估计这个是一个横2竖2的，有这样的元素组成的。横2竖2，我们就看到，不，横3，对不起，横2横1，这个是横3，所以它应该是个横3竖2的图形。看一下横3竖2，这个是，然后横3竖2，这个也是，横3竖2，这个也是，横3竖2，这个也是，横3竖2，好的，这些都是。那我们去看它具体是什么。然后这个竖着的图形呢，有波浪线、小叶子、竖线。叶子、竖线、波浪线，所以这个它应该是每一个元素每一列都全的，也就是竖线、波浪线，这个竖着的应该是叶子。
OK，这俩都是叶子。那看横着的图形，横着是横线叶子波浪线，波浪线横线叶子，所以它应该是叶子波浪线，这个横着的应该是横线，竖着的是叶子，所以应该是选这个。这个我这个鼠标画圈的这个，然后下面这个图形，就像这种比较复杂的图形呢，就一个一个看就可以。首先，我们比较这个一眼就能看到的图形，就是这个放射性状的放射状的这个小扇形。这个小扇形呢，它每一次它都在一边不变，它都在那儿，所以我们都要选的这个图，它最下面一定是一个扇形。也就是这一堆都符合条件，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个圆弧形的图形，圆弧形的图形每次都顺时针转一个格，然后当它遇到扇形之后就消失了。你看这里面有 A 出现了，然后转了一个格，然后然后消失了，然后再转一个格出来，所以这里应该是一个圆弧形，然后这些都是满足啊，这个也满足，这仨满足，然后我们看小点点。不对，这俩满足就只有，然后我们看点点，点点呢它是逆时针依次旋转，然后它转到这儿了，然后这个点点遇到扇形也会消失，点点不光遇到扇形消失，点点遇到弧形也会消失，它会给弧形让位，然后所以这个点点它是逆时针的转，它原来在这儿，然后转出来，然后所以应该在这里有一个点点。哎，等一下，我这个脑子有点乱，转上来，转没了。转上来，转出来，点点，转上，应该转到这里。所以这边是一个点点。哎，我刚刚弧形是怎么着的来着的呢？我脑子有点乱。等一下，弧形是顺时针，点点是逆时针，转进来，在里面转出来，转上来，在里面。哎，所以弧形也在外面。它是顺时针，对弧形，那弧形把点点盖掉了，就是应该选最后这一个。对，这个有的时候眼睛瞪久了，哎呀，这个视力遭受了极大的影响。然后这道题的话呢，还是看它的元素，就是比较神奇的是，它每列3个元素都会涵盖，这3个元素分别是一半的长方形，然后一个走针形，然后一个 H， 所以在这里缺的是一个一半的长方形，它肯定是从这些里面选。然后就看它的这个角度，第一行的 H 是这个逆时针转了45度，不对，第一行的 H 是这样转了一下，就是顺时针转了45度，然后这个顺时针转45度呢，又顺时针转了90度，或者逆时针转了90度，然后这个走针形呢是，这样子是顺时针，或者它是顺。它也是顺逆都可以，所以它是先顺逆走了90度，然后从这里到这里呢，它是这样子，顺时针走了45度，然后从这个到这个呢，顺时针走了45度，所以下一个它一定是平的，应该是这个东西，它顺时针或者逆时针它走了90度，也就是躺过来的。那躺过来的这个它俩之间呢，因为它都是有一个就是它的长有一个变长的一个趋势，就是因为它这个比如说 H 型这个就基本上都一样长，然后横的特别长，然后竖的特别长，然后这个走针形就是这个像这个基本一样长，然后这个是横特别长，竖特别长，然后像这半个长方形就是这个是横着特别长，然后这个是基本一样长，所以要找一个竖着特别长的，也就是要找这个。我觉得我已经有点费口舌了。然后这个其实我最后的思路我没有想得很明白，但是我觉得应该是我选的那个，就是这个我其实想了很久都没有想出来。这是我当时写的那个道理，就是同一列来看，从上往下看，如果是比如说这个，就它最后保留的这个呢，是它有的这个，就是图形的位置保留了第一行，但是图形的颜色保留的是第二行，然后它这个呢一样是图形的位置，就它们俩重合的地方才保留了第一行的位置，然后它的颜色也是保留第二行的颜色。
然后那像这个的话，它们就一样的颜色，并且它都是这个非重合的，所以它们就补充在一起了。那像上面来说，它这都是不一样的颜色，所以就是它只保留重合的，不保留不重合的，也就是它的图形应该是2跟1的一个状态。所以就是满足它图形的规律的只有这一个。然后颜色规律我就没有再去深究了，因为它其实颜色规律详细来说是对不上第一列的规律的，但是我觉得其他的来说规律更不正确，所以我就觉得这个至少是满足了它这个叠加的这个数量的规律和位置的规律。然后以上呢就是华润的这个，以上就是华润的这个逻辑题。然后第2个模块呢就是数学题，它相对会更难一点。数学题是20分钟18道题，然后当时小编这个明显低估了这个题的难度，所以当时计算器啊、笔啊、纸啊都没有准备，就是非常轻松的态度去做了。结果就是18分钟、20分钟就做了9道题，因为前面有些找逻辑的题啊，那是真的是非常困难的。所以我下一个视频再跟大家来讲这个数学题是怎么的来做。感谢大家今天的观看，如果有任何问题，大家可以在关注我的微博给我留言，或者直接添加我的微信。最好不要微博私信我，因为那个微博私信最近不提醒我了，所以大家可以直接添加我的微信。